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刘轩奇。最近我创作了一幅新的一个作品啊，它作品的名字叫《云起嬉玉珠》啊，对。然后这幅作品里面，我除了之前的云跟狮子以外，我还加入了一个空间的一个概念，跟一些圆形的珠子啊，代表了一种狮子跟珠子的之间的一个嬉戏的一个场景啊，带来一种它的一种在一个空间里面，同时又展望着空间以外的更广阔的一个天空啊，是这样子。然后它带来的是一种比较喜庆的一个气氛啊，因为疫情期间大家都在一个空间里面，都很希望有一个更宽广的一个空间让大家来放松啊，是这样子。好，谢谢大家。